瑞穗乡公所推动乡内的运动风气，办理出来打球三对三斗牛篮球比赛。这次补办还好，一办就引鸣惊人。24支参赛队伍当中，不乏有远从北花莲秀林、台东长滨乡等地的篮球好手组队参赛，赛况是相当激烈。对方贴身防守，但以优势体型突破挑篮得分，赛况激烈，精彩美技是不断上演。而场外选手啦啦队也大声应援。这是瑞穗乡乡长杯三对三斗牛篮球比赛，场内场外一样精彩。马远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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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差一点赢，差一点赢啊、哦！那怎么办？没有机会了吗？还有机会，下一场，下一场。好好好，继续努力。好，没问题。那接着办这个活动怎么样？怎么样？还不错，希望明年还有三对三的比赛哦。来，我们在校联靠把这个可以冲出他们的一片天哦。为了推动乡内运动风气，提倡青少年正当休闲娱乐，瑞穗乡公所特别办理出来打球三对三斗牛篮球比赛，吸引24支队伍报名，仅有6支是在地球队，其他皆为外乡镇，甚至还有远从秀林、台东长滨乡等地的篮球好手组队参赛，竞争激烈。本身在长滨乡公所服务，算是有点取经的味道。对我们民政课也是会有办理许多那个体育活动这样。对啊，也很感谢那个瑞穗，就是可以举办这么盛大的篮球比赛，对，让我们这些热血青年一同参与。我希望下次会有女孩子的三对三比赛，因为我也很喜欢运动。首度办理篮球斗牛比赛就获得热烈回响，喜爱篮球运动的女性也建议未来能新增女子组别。乡公所承办课室以及特别到场为选手们加油打气的县议员林玉芬也高度肯定认同。办的活动非常热络，大家报名非常踊跃。唯一的缺点，我想报名啊，我没得报名，因为它是以青年为主。啊，有谈到说未来也能够朝向女子组啦，女生的这个部分，那还有就是有建议未来就是可能网球、羽球的部分，可能会分年龄层吧，像年底的时候还会再办一个槌球赛，那就比较for长辈，对。那如果这个今年的这个效果不错的话，那当然就明年就还是会有香港杯第二届、第三届这样子。瑞穗乡公所选在才刚完工不久的瑞美运动公园风雨操场办理青年社会组篮球斗牛比赛，乡长万德也重新宣布正式启动瑞穗乡的运动元年，未来透过民政课推动办理相关的运动赛事，提升瑞穗乡的运动风气，也希望能够进一步带动运动观光产业的发展。记者史玉兰瑞穗采访报道。